我和姐姐是极品水灵根，姐姐入了仙门大派，成为最受宠的小师妹，我跟了合欢妖道，以色示人，艳名传九霄。可后来，姐姐精神崩溃，跳下山崖，衣衫尽碎，灵根枯竭。死前，她握住我的手，眼神不甘如幽火。妹妹，如果去剑宗的是你就好了。再睁眼，我们一起回到10年前。这次姐姐越过我，抱住合欢宗长老，声音娇俏：打打杀杀的有什么好？我想像夫人一般漂亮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皮皮听书。我睁开眼时，爹娘再次倒在了我面前。一向柔弱的娘亲拼死护住我和姐姐，胸膛却被刀尖贯穿。混乱的哭叫声中，姐姐毫不犹豫地将我推了过去。下一秒，一道白光闪过，黑衣匪徒全部倒地。白衣皎洁的剑宗长老端坐在云层中，高高在上地审视着李武。清源段，灵根成，极品水灵根难得，可惜人品败坏，不堪入我剑宗大门。烈火燃起，惨叫声铺天盖地，只剩下我和姐姐站在亲人的尸骸中央，眼前茫茫然一片血色。原来姐姐和我一起重生了。上一世，李武奋不顾身替我挡刀，被剑宗长老看中，随他进入仙门，成为剑宗最受宠的小师妹，光鲜亮丽，风头无两。而我被合欢宗长老带走，沦为世人不齿的妖女，因性格冷硬倔强，得罪了不少长老。为了让我听话，每天我都会被他们鞭打责罚，身上的伤疤感染流脓，又被他们涂上包皮生肌的丹药，反反复复痛不欲生。我很羡慕姐姐，庆幸她能够干干净净走上仙路，可后来她却悄无声息地死在了剑宗。待我寻到她时，她躺在崖下，身躯残破，灵根枯竭，眼神却不甘如幽火。妹妹，如果去剑宗的是你就好了。我想为她，为我们家讨一个公道，可我只是合欢宗圈养的玩物，对修仙者而言弱小如蝼蚁。也许是上天听到了我们的心愿，再给了我们一次机会。这一次，李武越过我，靠在妇人怀里撒娇，握着剑打打杀杀的有什么好？我儿想像夫人一般漂亮。姐姐人美嘴甜，好听的话哄得合欢宗长老心花怒放。他看了呆呆愣愣的我一眼，嫌弃地朝剑宗长老挥手：这个就让给你了，我们合欢宗可不喜欢这样傻的姑娘。剑宗长老打量了我的根骨，声音傲然冷漠：既然也是极品水灵根，那便随我回剑宗吧。是。我垂下眼，恭敬行礼。自始至终，我和李武都没有过交流，却有心照不宣的交换人生。这一世，我们都要活下去。剑宗的宗门建在万仞崖峰顶，高耸入云，飞鸟喊至。领了弟子牌和奋力，我正式成为了剑宗弟子。曾经李武传信告诉我，他在剑宗很好，我便以为仙门大宗光明磊落，人人心思澄澈，一心向道。他语气轻快，笨蛋离渊，等等我，很快就能带你享福了。可我才进入剑宗第1天，便感受到了纯粹的恶意。带我回山的长老随意地将我安置在了外门，待宗主回来，便将你收入内门，现在就暂时住在外门吧。等长老一走，那些外门弟子便没有给我好脸色。我低着头，乖巧地向他们行礼，却被故意推倒在地上，手掌擦破了蟹皮。一个凡人也配入内门？你看他土里土气的模样，真恶心。滚！凡人让空气都臭了。最后外门大师兄发了话：去，把他的行李丢进马厩，本少爷不想看到他。我在这群修真世家少爷小姐的哄笑中，默默住进了马厩。人人都知道，新来的弟子是个没有身份背景的凡人。我每日早起，在一阵奚落声中生涩地练剑。他们以为我会羞愧，会自尊受挫，可他们不知道，在合欢宗时，我根本无法接触剑法秘籍，所闻所学都是歌舞欢乐，奴颜屈膝。能够握剑，已是我不敢做的美梦。来到剑宗的第2月，几个外门弟子将我围住，手里端着一碗馊了的汤药，把它给我捉住，这可是好东西。本少爷不爽他很久了，区区凡人竟敢踩在我们头上。有极品水灵根又怎样，毁了就是了。我被扯住头发，难闻的酸涩中，一股熟悉的味道涌入鼻尖。是化灵散，以前合欢宗捉了人长老便会灌下这东西，灵气全消，和凡人无异。
仙门大宗最不缺天才，没有成长起来便陨落的天才比比皆是。李武当时也被他们这样欺负吗？我在挣扎中牢牢记住了他们每一个人的脸。为首的外门师兄笑得猖狂，就你一个窝囊废，也敢和我们作对？在这个高高在上的宗门里，天赋、家世、财富这些凡间划分3、5、6等的东西，依然顽固地存在着。越是忍气吞声，霸凌便越是变本加厉。我朝他笑笑，突然掏出匕首，发了疯地捅下去，鲜血飞溅，其余人傻了眼。我一脚踹在他肚子上，在他张大嘴呼痛时，将汤药一滴不剩地灌了进去，还顺势倒了几拳，看他呕都呕不出来才安心。我眼睁睁看着他的灵气一散，成了他最瞧不起的凡人。霸凌算什么？修仙便是要狠，不是你死，就是我活。我要活，麻烦你去死一死。痛呼声逐渐低沉，我转身离去，一道凶煞的剑气便将我掀起，狠狠地撞在石柱上。残杀同门，阴险毒辣，你算什么东西，也能当我的小师妹？师叔的眼光真是越来越差了。游历归来的楚朝旭正好撞见这一幕，满目冰霜，对我厌弃不已。咳，我狼狈地呕出2口血，眼前阵阵发黑，剑气在我的经脉游走，霸道的一寸寸入侵，我痛得说不出话来。楚朝旭是剑宗最受宠的少宗主，天赋卓绝，出身高贵，和我云泥之别。就算是他杀了我，旁人也不会说什么。我不想死，也不能死在这里。师兄，旁人欺我辱我，难道我便要受着不反抗吗？修仙之道公平竞争，就因我是凡间女子，便生来低人一等吗？我只是想活，我有何错？我含泪无辜地望向楚朝旭，发丝凌乱地搭在我颊边，平添了3分脆弱，失血的唇色苍白可怜。楚朝旭本来还在骂骂咧咧，可看见我眼角的水光，他又怔住了，神色变得有些不自然。可你也不该杀了他。上辈子我见过楚朝旭，剑宗少宗主少年成名，桀骜不驯，恣意风流，是合欢宗最喜欢的客人。他最爱看我跳绿腰舞，曾击剑以歌，渊渊绝色，细腰如刀。合欢宗日夜的训练终归派上用场，我面色苍黄，露出的小半个侧脸更加脆弱。算了，也是他有错在先，连剑都不会拿的废物，真不知道掌门收你做什么。楚朝旭虽然不屑，但伸出手将我拉了起来。在起身一瞬间，我抬头朝他灿然一笑，然后用尽全力朝他脖颈咬了下去。大股鲜血顺着我的下巴浸湿了我俩的衣领。你疯了！放开我！周围一阵惊呼，楚朝旭吃痛，想要甩开我。我反手扣住他的脉门，声音如苍山雪水，以牙还牙，以眼还眼。废物也能自爆，楚师兄想试试吗？鲜血充当口汁，我笑得越发明艳灿烂。若是姐姐，大概会忍下去，徐徐图之。可我是个孤注一掷的疯子。楚朝旭被我的笑容晃了眼，最后向来桀骜的楚朝旭第一次先低了头。黎渊，我记住你了。我擦着身上鲜血，笑得开怀。楚师兄，承让了。自那之后，我一战成名，再没有不长眼的外门弟子敢欺压我。我在剑宗站稳了脚跟后下了一次山，在山下的红楼里，我远远看到了李武。鄂云歌响轻，回雪舞腰轻。李武靠精绝的舞姿扬名修真界，无数仙台弟子豪掷千金，只求观他一舞，他的地位跟着水涨船高。如今李武已成了合欢宗新任圣女，无人敢欺他辱他。李武，剑宗带头霸凌你的外门弟子被我杀了，楚朝旭也不会再欺压我。黎渊，合欢宗那个抽你鞭子的老妖婆被我发卖了，现在我是圣女，他们都要听我的。我和李武同时开口，随后相视一笑。舞台后，一线天光照亮了这个黑暗遮蔽的角落。我摸着李武手臂上的红痕流泪。李武最怕疼了，以前娘亲让我们练武，他总是撒娇偷懒，可现在他却跳得这么好，娘亲知道了该多心疼啊。李武轻轻地抱住我，上一世挨打你都没哭，怎么现在哭了？剑宗比你想的还脏，黎渊，我们都要活下去。自从上次吃亏，楚朝旭被我激起了胜负欲，
即便我从来不给他好脸色，他仍隔三差五便找借口来看我，还带着不少好东西。楚朝旭把一瓶丹药甩在我桌上，一些不值钱的小玩意，送你了。我疑惑问他，这是什么？楚朝旭满不在乎地回答，聚灵丹，不过品阶不好，也就对你这种初级修士有点用处。这些我难以寻觅的天材地宝，对他们修真世家而言，不过是随手可得的玩具。我照单全收，多的便交给李武换灵石。剑宗背地里逐渐传出流言，新入门的小师妹攀上了少宗主。凡人就是凡人，总归是些不入流的手段。听说是极品水灵根，这不是天生做炉鼎的好材料吗？恶意没有消失，而是以一种更隐蔽的形式蔓延。人们总是对强者更加宽容，弱者即便忍气吞声，也会被苛刻对待。我像一块海绵一样，拼命汲取着养分，暗中蛰伏在剑宗，等待时机。对于普通人来说，活着就已经很艰难了，蝼蚁求生，难道还分求生手段的高低贵贱吗？内门考核前一天，楚朝旭凑过来，不怀好意地问我，需要我去澄清流言吗？他眼中是明晃晃的戏谑，以招惹我为乐。我用力挥剑，激荡的剑气毫不留情地在楚朝旭招蜂引蝶的脸上留下一道血口。流言影响不了我，他们在我背后说闲话，是因为我把他们都远远地抛在了身后。黎渊，你真是心狠手辣！楚朝旭气得咬牙，内门考核别想我护着你。楚朝旭没有说笑，我拎着一把最普通的弟子剑，独自杀光了第3波来袭的兽潮。在我要摘取本次考核物品离霄花时，暗处的人终于动了，满天剑光把我笼罩。数十个外门弟子将我围在中间，嘲讽道：黎渊，怪就怪你毫无背景，也想和我们争内门名额。低贱的废物，你以为在床上笼络住楚朝旭，我们就怕了你吗？这次楚朝旭没来，看谁还能护着你。我一剑斩向废话最多的那个人。被我这样的凡人废物压着打，你们怎么不羞愧自裁啊？鲜血喷溅在我脸上，外门弟子的数目不断减少，他们开始怕了，犹豫着不敢上前。我杀红了眼，却站得笔直。真是可笑，你们一个个自诩高贵，却连正面对敌的勇气都没有。灵气即将枯竭，可我握刀的手始终很稳，竟然隐隐有了晋升的征兆。外门弟子们目瞪口呆，怎么可能？黎渊竟然要进阶了？她一个凡人女子，为何进阶这么快？我周身的光芒越来越甚，一直禁锢我的筑基屏障轰然破碎，杀意倾泻而出。在那群废物吓破胆前，我被揽入一个温柔的怀抱。大师兄，你怎么来了？那群眼高于顶的世家子们一个个收敛了气息，噤若寒蝉。赵青义淡淡含笑，眉目如画，一身青衣，好像凡间世家公子，温润儒雅。一群人欺负你们的小师妹，还不快道歉？赵青义轻轻斥责了他们一声，笑着看向我。小师妹，我们还是第一次见呢。可我浑身寒意涌起，每个细胞都在叫嚣。我分明记得，上一世赵青义把玩着姐姐的金灵，口吻轻佻。小师妹，剑宗哪有什么小师妹，不过是个下贱的玩物。上辈子，我想查清楚姐姐死亡的真相，于是我假意听从合欢宗长老的话，辗转在各派大能身边收集情报。当赵青义来红楼寻欢作乐时，我软着身子问他，听说剑宗有个新来的小师妹。赵青义捏住我的下巴嗤笑，她一个蠢货，哪有你漂亮？不过是被刻意豢养的炉鼎，还当真以为剑宗是什么好地方。真可怜，他被抓住时还想向我求助呢。旁边的仙门弟子闻言轰然大笑，赵青义，你这家伙真是人模狗样，又把别人骗身骗心了吧？他们说凡人真是天真愚蠢，赵青义不过是心血来潮帮李武解决了几次麻烦，没想到他走投无路时竟然妄图求他帮忙。我咬着唇没有说话，赵青义把玩着我的头发喟叹道，不过极品水灵根做炉鼎的效果真不错，玩了他1个月，灵力生生抬高了2个小境界。只可惜他死得太快，白用了那么多好东西在他身上。金铃随着动作清脆作响，我眼角的泪如湿了整颗心脏。那一晚，我趁赵青义动情时自爆丹田，想抢回金铃和他同归于尽，可我实在太弱小，连他的护身法器都没能突破。
意识最后，我听见他高高在上的嘲讽：区区水灵根也想伤我，简直痴人说梦。想杀一个人的心是藏不住的。我猛地推开赵青义，语气冷淡疏离：多谢大师兄帮我解围。赵青义挑挑眉，盯着我的脸若有所思。师妹似乎和别的女修不一样。赵青义有些新奇，她身份高贵，又有一副好皮囊，平常的女子都是眼巴巴贴上来，偏偏我不给她好脸色。不过片刻，她又自信地勾起唇角，指着那群外门弟子，语气温柔：只要师妹跟我走，我保证这些人再也不会出现在你面前。赵青义在警告我，如果我拒绝他，等待我的是变本加厉的欺凌与围剿。我摘下离霄花，朝他歪了歪头。大师兄也和别的男子不一样。赵青义凑过来，暧昧地摩挲着我的肩膀。哦，如何不一样？我算准时间，呼的一巴掌打在赵青义脸上。啪！清脆的声音回荡在半空。我笑意盈盈，大概是脸皮厚的格外不一样。赵青义的笑瞬间沉了下去，用力攥住我的手。师妹，你欲擒故纵也该有个限度。姗姗来迟的楚朝旭看见这一幕，眼睛都红了。大师兄，你们在干什么？从他的视角，我和赵青义正含情脉脉，执手相望。楚朝旭将我拉到身边，不由分说便开始指责：黎渊，你不让我来，就是因为他。我一脸无辜：楚朝旭，你可真不讲道理，我和大师兄才第一次见面。赵青义打量了我们许久，意味深长：师妹原来和楚师弟有约啊，难怪不愿和我一道。楚朝旭拔剑指向赵青义，语气不善：你算什么东西，凭什么带上你？金丹威压四散开来，外门弟子们如鹌鹑一样瑟瑟发抖。赵青义无奈一笑：小师妹可真是有魅力，连少宗主都替你撑腰。我看着针锋相对的两人，只觉得好笑。上一世红楼相见，他们视我为玩物，这一世我又好像变成了值得争抢的珍宝。可无论玩物还是珍宝，都只是依附于人的货物，有什么好当？我发自内心的拱火：要打赶紧打，打死了我好摸尸。我很忙的，不是继承遗产就别叫我了。黎渊，你给我闭嘴！楚朝旭眉心狂跳，气冲冲拉着我走了。赵青义在我身后轻笑，语气认真：师妹，我们来日方长。赵青义似乎对我很感兴趣。我刚刚筑基灵力不稳，第二天极品丹药就摆在我桌上。我要练剑，事务繁忙的大师兄便出现在练剑台指导。一来二去，宗门里流言更甚，竟然传我和赵青义不日便要结为道侣。楚朝旭知道后气的跳脚，找赵青义打了一架，结果两败俱伤，被宗主罚关禁闭3月。仙门盛传，剑宗的少宗主和大师兄争风吃醋，私下械斗，把剑宗的脸丢到了昆仑山脚。同门看我的眼神嫉妒又羡慕。小师妹，你真是好福气，少宗主对你上心，现在连大师兄都对你另眼相看。我笑笑没说话，继续挥剑修行。上辈子我在合欢宗见过太多这样的好，这种好和逗一只小猫小狗没有两样。高兴了赏一口饭吃，不高兴了便是下贱凡人勾引天骄。情爱如同镜花水月，虚无缥缈，只有实力是属于自己的。我没日没夜拼命修炼，极品水灵根给我带来极大的注意。短短1个月，我便从炼气初期一跃突破筑基，正式踏上了仙途。渐渐的，外门中那些质疑我的声音少了，取而代之的是讨好恭维的声音。黎渊师妹，你是怎么修炼的？能教教我吗？师妹，这个月的零食我给你送来了，以前的数额全部双倍补上。师妹，我之前被人蒙骗，这才误会了你。你大人有大量，进了内门后关照下我啊。那些偷袭我的外门弟子被抓进刑事堂，挨了一顿毒打后赶下了山。一夕之间，我的身边似乎全都变成了好人。我进入内门那天，楚宗主亲手将灵剑交给我，略显疲态的脸上有些遗憾。极品丹灵根啊，真是100年一遇的天才，只可惜是个女子。我握着剑，克制不住的兴奋和颤抖。隔着时空，我好像看见了李武也曾站在这里，意气风发，满怀希望。可最后他也是从这么高的地方一跃而下，连用灵力减少死前的痛楚都做不到。而我终于打入了剑宗内部，
慢慢的向这个庞然大物复仇。楚朝旭笑我没出息，又不经意地问我，你的剑叫什么名字？我不假思索，苍穹。鸢飞戾天，鱼跃于渊，万物各得其所，人如其愿。我的愿望是执剑保护我最珍贵的人。我握住剑，无声地喊，姐姐。储物界里的精灵颤动着，好像姐姐在和我一同分享此刻的喜悦。赵青义跟在宗主身后，眼神满是打量和欣赏。当晚他约我在后山见面，月光下，他的目光深情温柔。黎渊，能不能给我一个机会？楚朝旭能给你的，我也能。我笑了，惊讶道，大师兄，你怎么敢和楚朝旭比啊？论家世，他是剑宗少宗主，你不过是个空有名号的大师兄。论实力，你30岁还在元婴蹉跎，你比不过他又不敢打他，难怪他看不起你，我也看不上。那天晚上，赵青义的脸比铸剑坛的水还冰，可他不知道，他的噩梦才刚刚开始。时间很快便到了仙门大比，东临蓬莱，北至昆仑，有头有脸的修真门派齐聚剑宗，让年轻一辈互相切磋比试。我在大比上第一次亮相，白衣木簪，在流光溢彩的弟子中格格不入。不少人窃窃私语，剑宗恐怕没落了，怎么派了一个凡间修士上场？看样子是水灵根，如今水灵根也可以做剑修了吗？我没有解释，而是执剑守在擂台上，击败了所有前来挑战的修士。多谢各位手下留情，在下剑宗黎渊，请多多指教。出言不逊之人脸色通红地走了，其余各派趁机打探我的消息。宗门上下都来围观我打脸现场，闻言七嘴八舌道：黎渊师妹不过一介凡人，入门3月便突破至筑基圆满，真是世所罕见。这样的天赋，连大师兄和少宗主都比不过。得了吧，你就是被黎渊师妹迷昏了头，大师兄可比他厉害千百倍。最后一轮比试，赵青义站在我对面，眉目含情，有些戏谑道：师妹小心了，我可不会像他们一样手下留情。我点头，好啊，我也不会。下一秒，赵青义的攻击朝我面门袭来，我迅速调动灵力回击。一开始，赵青义还姿态轻松，时不时说些撩拨我的话。师妹，要知道元婴和筑基之间可是天堑，如果你后悔的话，我还是很乐意向你敞开怀抱。我也想怜香惜玉，可师妹你实在不近人情，师妹可别怪我下手太重啊。几招之后，他在我的攻势下节节败退。怎么可能？你什么时候突破的元婴？赵青义失了风度，拔高了声音质问我。我真情实意地疑惑道：师兄，不过元婴而已，这很难吗？话音刚落，他的气息便乱了一瞬，我抓住机会全力一斩。赵青义被我击中，喷出一口血，狼狈地滚下比剑台。师兄，你输了呀。我轻松收剑，语气带笑。四周静悄悄，万人注视下，赵青义的脸又红又绿，煞是好看。他向来好面子，出入都是众星捧月，人人夸赞，什么时候受过这等奇耻大辱？楚朝旭在台下嗤笑：赵青义你可真是没用，连小师妹都比不过，不如早早退下来去外门砍柴，省得天天吃白饭，浪费剑宗财产。周遭一片笑声，无数嘘声响起。我回头看躺在地上的赵青义，赵青义气得嘴唇发白，颤抖着又喷出一口血。我轻笑着转身，将他远远抛在了身后。我开始积极参加宗门事务，下山除魔卫道。渐渐的，宗门里关于我的讨论变了，大家都说小师妹天赋高又刻苦努力，真是剑道奇才。18岁的元婴大佬，现在小师妹比大师兄更强。别大师兄了，我看剑宗第一人非黎渊莫属。没人再关心那些捕风捉影的八卦，原本围着赵青义转的人都争先恐后向我示好。赵青义知道后气的捏碎了2套茶杯，隐约有走火入魔的倾向。楚朝旭把这件事当笑话传讯给我时，我正在礼武房里喝茶。我闻言大惊，完了，如果赵青义被我气死，岂不是便宜他了？李武笑倒在我身上，放心，我们肯定不会让他死得这么容易。与此同时，山下的红楼酒馆也出现传言，剑宗的小师妹黎渊一人斩杀30妖兽，护卫了一阵百姓，说不定是天上仙人下凡，迟早要位列仙班。
死在我剑下的妖魔不计其数，甚至有获救的村子为我塑了神像。我的声望一天天升高，赵青义终于坐不住了。在他的眼中，男人有些风流韵事是佳话，是证明自己魅力的谈资。因此他可以时不时给我一些小恩小惠，为了我和另一个男人争斗。前提是我没有威胁到他的利益。他终于后知后觉意识到，我不是等待他投食的乖巧宠物，而是伺机瓜分他利益的恶狼。赵青义找到我，神色自然：黎渊，今日山下出现魔修踪迹，宗主派我们前去探查。我笑盈盈说：好。楚朝旭想和我同去，却被他以宗门事务繁忙为由支开了。他抱着剑不屑冷哼：你一个女修，逞什么强？遇到危险还不是要我来保护你？我挽了个漂亮的剑花，没记错的话，上次是我把你从妖兽口中拽出来的，你要怎么感谢我？以身相许吗？楚朝旭突然侧过脸，脸颊绯红一片，用极低的声音嗫嚅道：以身相许也不是不行。我恍若不觉，挥挥手便和赵青义下了山。在山下调查时，我们恰好遇到合欢宗圣女出行。李武端坐在香车上，手里握着一束梨花。赵青义神色轻松，和我调笑：不知道合欢宗圣女是何模样，有没有我们小师妹的花容月貌？我想应该是极美的吧。我随口一答，故作无趣，转身离开。风吹起红纱，他执花，我执剑，我们擦肩而过，犹如萍水相逢的过客。剑宗作为当世第一宗门，庇护治下百姓安居乐业，按理来说不应该有魔修存在。可短短7天，我便见到了3户被灭门的百姓，烈火焚尸，死状凄惨，明显魔修在此地肆虐已久。我面无表情地质问赵青义，为什么剑宗弟子之前没有上报？赵青义头也不抬，随口答道：不过是几户平常农户，凡人脆弱不堪，朝生暮死又不是什么大事。我沉默地为逝者收敛了骸骨。大师兄，人间烟火在你们眼中便如此一文不值吗？瞧我忘了，小师妹也是出身凡间，不会是这些蝼蚁感同身受了吧？赵青义眼神轻蔑，指着土堆勾唇嘲笑：小师妹，你现在可是剑宗的天才，可别再做这些自降身份的事了。我和赵青义不欢而散，他像是彻底和我撕破脸，连续几日都不见人影。我独自沿着痕迹追查，一路追到一间武坊。刚推开门，一道熟悉的灵力朝我袭来，我拔剑回击，却被阵法困在了屋内。赵青义，你是准备勾结魔修残害同门吗？香炉里点着无色无味的毒药。我四肢无力瘫倒在地上，看着赵青义一步步朝我走近。他撩起我的长发清秀，得意道：黎渊，我必须承认你和我见过的所有女子都不一样，可也仅仅如此了。身为极品水灵根，你生来便是要做炉鼎为我们所用。你天赋再高，也注定逃不过被采捕的宿命。这是合欢宗特制的软筋散，不如乖乖听话，还能让你好过些。我撩起眼皮看他，灵根无高低贵贱，所谓水灵根只能做炉鼎，不过是你们修行滞涩的借口。像你这样的废物，以前不敢和楚朝旭作对，现在打不过我，心胸狭隘，修行无能，便把主意打在掠夺他人修为上。怎么，被一个水灵根比下去，你敏感脆弱的自尊受挫了？赵青义被踩中了痛处。入门几十载，人人都夸他天赋卓绝，是鼎鼎恣意风流的人物。可我一来，他苦心孤诣营造的人设全盘崩塌。他掐住我的脖子怒吼：你一个女人，凭什么瞧不起我？你以为楚朝旭便是什么好归属吗？他那样一个冲动易怒的蠢货，剑宗迟早要落到我的手里。黎渊，我不会让你死，我要将你锁在洞穴中日日折磨，让你看着我收万人敬仰羽化成仙，而你将被千人骑万人长，吸干灵根形如枯槁。赵青义拔出剑，准备挑断我手筋脚筋。剑尖在我的瞳孔放大，忽而顿在半空，血一滴滴溅到我脸上。李武抽出剑，一身红衣，巧笑嫣然：在我的地盘动我妹妹，你想好怎么死了吗？李武的剑又快又狠，直直从赵青义胸前穿过。我站起身，走到李武身边，在赵青义惊恐的眼神中，将他的手筋脚筋一一挑断。啊，黎渊，怎么可能？你没中毒？赵青义痛得大叫，鲜血止不住涌出。
我靠着李武，施施然笑了，不过是一些软筋散，以前在合欢宗我都吃腻了。李武心疼地摸了摸我的头。赵青义恍然明白过来，双目充血如困兽。你们竟然是姐妹！黎渊，你算计我！你们联手算计我！赵青义拖着身体想逃，却发现所有法器失效，困住我的阵法变成了他的囚笼。红光闪烁，赵青义惊恐地发现他的灵力正不可控地溢散。你们做了什么？给我停下！我是赵家世子，是剑宗的大师兄，合欢宗是想和剑宗为敌吗？不，剑宗不会帮你。我冷冷看着他，用最平静的话宣布了赵青义的死刑。所有人都会知道你修为受阻，为寻求突破，自甘沦为魔修炉鼎，最后反噬爆体而亡。既然你习惯把别人当炉鼎，这个死法你满意吗？赵青义目眦尽裂，哗地吐出一口心头血。我修无情道，天地万物如刍狗，苍生渺小如蜉蝣，我有什么错？我垂下眼，那我便修红尘道，普度众生笑，仗剑万里遥。第一个要杀的就是你这个视人命如草芥的狗东西。赵青义脸色彻底灰败了下去，他哭着恳求我们放过我，我是赵家世子，是剑宗的大师兄，我家有无数灵石，能不能买我一条命？天才地宝，功法秘籍，只要你们放过我，我都可以找来给你们。我父亲就我一个独子，赵家一定会救我的。李武沉默地看着他，良久他开口，你的命是命，那些被你掠夺采捕的女子便不是命吗？他们的家人朋友又该多悲痛欲绝。透过两个时空的恨意，我感觉到他的身体在颤抖。我低头握住了他的手，声音很轻，姐姐，我在，已经没事了。李武眨去眼中失意，朝门外说道，进来吧。数个戴着面纱的女子鱼贯而入，她们有老有少，有凡人有修仙者，相同的是看赵青义的眼神都恨入骨髓。李武把剑交到他们手上，现在你们可以亲手为家人朋友报仇了。第一个婆婆接过了剑，颤巍巍将剑捅进了赵青义的身体。第二个妇人紧跟着拔出剑，用力朝赵青义的下身劈砍，泪如泉涌的嘶吼，你还我的囡囡，你还我的囡囡。很快，第三个第四个哀嚎声响了一晚，逐渐归于平静。我陪李武坐到天亮。赵青义死了，尸体被丢在红楼，四肢寸断，灵根尽毁，一身灵气消失殆尽，像是被人才捕后悔，尸灭迹。得到消息的赵家勃然大怒，联合几个修真世家来剑宗要个说法。多亏了赵青义准备对我动手，把自己的痕迹打扫得很干净，顺便帮我圆好了不在场证明。大师兄，他当时和我说在红楼有事，我便先行离开追踪魔修了。我将魔修的头颅扔进议事厅，鲜血染红了我半身白衣，腥臭的污血糊了赵家人一脸。我的确很可疑，可如今赵青义死了，我便是剑宗年轻一辈的希望。没人会指责我半句，只会夸我少年义气，恣意洒脱，不拘小节。楚朝旭看我的眼神亮得惊人，赵青义死了就死了吧，黎渊你没事就好。赵家人气得吐血，阴恻恻警告我，黎渊，我们来日方长。我朝他们露出一个良善的微笑。第二天，剑宗大师兄为提升修为充当炉鼎，委身大能却被灭口的消息不胫而走，一时间修真界掀起轩然大波，人人心思浮动，纷纷猜测那位大能是谁。最遭受非议的是剑宗长老，几次三番被人编排艳情传闻后，他强烈要求楚宗主将赵青义逐出师门。楚宗主焦头烂额，最后只得推脱赵青义在合欢宗的地方遇害，将赵家的火力全部引向了合欢宗。合欢宗长老知道后破口大骂，你们这群道貌岸然的伪君子，以为自己多干净吗？他一怒之下将赵青义和他的狐朋狗友肆意掳掠女子，虐杀凡人的事被捅了出来。赵家人出门便被人戳着脊梁骨骂，连赵青义的尸骨都没脸带回家。秉持同门情谊，我主动承担了为他收尸的任务。李武问我，你要怎么处理他？我想了想，这种人埋了只会脏了别人的轮回路，不如烧成灰，一人分一把。心情不好的时候就扬了，等扬完了，心情就好了，又可以重新上路了。短短半月，合欢宗控制的9房红楼纷纷被仙门攻破，那些被囚禁折磨的女子一夜之间获得了自由。与此同时，
一个叫做逍遥楼的新势力在暗中悄然兴起，专门收留无家可归的女子。楼内女子不论灵根天赋，不分高低贵贱，即便没有修行天赋的凡人，也可凭一技之长在楼里谋生。他们不拘身份，想修剑修剑，不想修剑还能跳舞、琴棋书画，大道万千，总能入道。无论是仗剑还是植花，选择权在他们手上。我去找李武时，他正在安顿刚入楼的女子。他们很多人没有名字，李武便准备教他们读书识字。无论是名字还是未来，以后都全由他们自己做主了。我拎着酒和李武一起躺在屋顶看月亮，李武伸手触摸月光，他的眼睛很亮。仙人们脱离红尘太久，眼里已经看不到凡人了。赵青义死了，可剑宗还在，腐朽顽固的世家还在，我们的路还很长。黎渊，我知道你想做什么，我陪你一起。我接手了赵青义的所有资源。楚宗主谈于庶务，已然有了天人五衰之象。他看着我时常叹气，黎渊，你为何是个女子呢？我终于能够不避不让直视他。我初入宗门时，他人笑我只是个低贱的凡人，再如何刻苦修行也比不过世家背景。后来我修为一日千里，无人在意我是个凡人，却又笑我只是个水灵根，注定成为炉鼎为他人做嫁衣。现在您又问我为何只是个女子，我笑笑，他们规定了那么多条条框框，只不过是恐惧我比他们更强。由忧故生怖，宗主您该看破了。剑宗颓势已显，楚宗主想到了联姻。楚朝旭在所有弟子面前发了疯，我才不去，亏你们想得出来，一个个修炼修到脸皮上了，难怪剑宗不行了。我看剑宗长老貌美如花，宗主也是风韵犹存，不如你们亲自去，效果更好。楚宗主气得下降了2个小境界，连夜把楚朝旭送去禁地反省。我下山历练那天，楚朝旭浑身是血的逃了出来，他看向我的眼神小心翼翼。黎渊，我喜欢的人一直是你，我不要联姻，你和我结为道侣好不好？我在他期盼的目光中残忍抽回手。我修红尘道，红尘在我心，你不在。楚朝旭，你的道是什么呢？楚朝旭沉默地看着我，目光哀切。我一步步走下仙山，进入滚滚红尘。年复一年，我在宗门的地位越来越高，旁人对我的称呼从剑宗的小师妹变成了黎渊师姐。宗门的女弟子越来越多，楚宗主终于决定退位让贤，将掌门之位托付给我。长老们对我身居高位颇有微词，一个女子怎可执掌宗门？真是违背祖宗规矩，不成体统。可当我把剑横在他们脖子上时，所有人都闭嘴了。我笑意淡淡，剑在我手里，我便是规矩，你们有意见吗？没人有意见，我众望所归。执掌剑宗那日，恰是我和李武的生辰。楚朝旭托人从北境带来了贺礼。北地魔族肆虐，他一待便是10年。万剑齐鸣，百花盛放，我站在高台上，宗门新进的女弟子向我行礼，笑容明媚。宗主，逍遥楼来了个好漂亮的姐姐，她说祝您仙寿永昌，岁岁安康。我朝李武伸出手，他含笑握住。人声鼎沸中，我和他相视一笑。山川岁月遥相伴，一花一剑共归途。全文完，皮皮听书感谢您的观看，我们下个故事再见。